非有消息 ，NTSB 也就是美国联邦运输安全委员会最近揭示了一起跑道入侵事件。一架波音737客机在跑道上还有飞机的情况下降落，如果不是因为跑道还算长，恐怕又将是一起小型的特内费里空难。具体什么情况呢？我们为大家回顾复盘一下。事情发生在10月19日下午2点50分左右，地点是美国的加州长滩机场。该机场位于洛杉矶市区的南部，除了美国西南航空运营民航之外，主要是提供给通用航空使用，有大量的轻型飞机用户和一些喷气式公务机用户。长滩机场有3条跑道，分别是2条平行的短跑道洞8、26和一条较长的主跑道123洞。它的主跑道有3000米长，但是现在只有中间2000米供起降使用，这从卫星地图上看得很清楚。当天下午2点42分36秒，一架从奥克兰飞来的西南航空 WN16-1航班准备降落，机型是波音737-700，注册号是 N25-WN。空管人员告诉机组说，可以使用山东号跑道，也就是使用主跑道从南向北降落。飞机起降时需要逆风行进，当时可能是刮北风。或许是为了减少空中盘旋的时间，16-1机组询问可否使用26右跑道，但是被拒绝了。空管人员与机组确认，他们将使用山东号跑道，降落在26右跑道交叉口附近停下来，等待下一步的滑行指令。机组也附送了指令，并表示了感谢。2点46分46秒，16-1正对山东号跑道报告说准备降落。47分20秒，空管人员批准16-1在山东号跑道降落，并提醒五边上可能有其他的飞机。五边上有飞机是指有其他飞机也对准了跑道。在美国，各型飞机排队降落不算罕见，只要最终能够拉开安全间隔，尾流互不影响就可以，但是要加强瞭望，避免碰撞。48分27秒，空管人员提醒机组说，26左跑道上有一架塞斯纳在降落。49分50秒，16-1机组通知空管说，他们降落在了山东号跑道上，已经滑行至26右跑道附近。然后接下来机组突然说，山东号跑道上为什么还有一架飞机？这意味着什么呢？这意味着他们降落时跑道是不干净的，有一架飞机还没有脱离山东号跑道。NTSB 后来调查说，737停下时，两机在跑道上相距约857英尺，也就是261米。那这架飞机是哪儿来的呢？它应该就是空管提到的五边有飞机。这是一架钻石 DA40 私人飞机，注册号是 N895AM。它当天也被指示从山东号跑道降落，在26右跑道附近等待。但是等着等着，背后呼的落下了一架巨大的波音737。现在值得庆幸的是，长滩机场的主跑道还算长，西南航空的飞机接地还不算晚。其实接地只要再晚个3秒钟左右，这两架飞机就可能在跑道上相撞了。但既然没有相撞，他们后来分别按照指示滑回了自己的停机位，没有任何的人员伤亡。这起事件的责任目前还没有认定，但多半与空管人员遗忘了 DA40 的状态有关。大家还记得在今年的7月8日，达美的2架 CRJ900 飞机在雪城机场起飞时险些相撞的惊险一幕吗？疫情后，美国的民航业快速复苏，各个岗位上新手很多，很多新手的业务还不够熟练，经验还不够丰富，这恐怕也是原因之一。本期咱们就聊到这里，下期见。